此路地形险恶，又靠近梁山，我等身负重责，如此贸然前进，一旦惊动山贼，性命堪忧啊！那就加快行军。为何不走官道？加速前进，叫！加速前进，快！站！啊！啊！ 军师，这么说，你是特意为陈金石大人给我传送书信而来？哼！哎，没想到，陈金石，一个小小的礼部侍郎，多年来。 竟然一直跟梁山宋江有书信来往，他意欲何为啊？这个属下不敢妄加揣测，属下只是无意中看到了几封书信，就趁其不备，乘誉太尉。你告密陈金石，又意欲何为啊？属下在他手下多年。 也只是个礼部员外郎，一直不得升迁。为了陈大人的这封密信，在下是故意绕道，煞费苦心呐。倘若让高俅知道了，在下身家性命难保啊！陈大人邀我到府上共议大事，你可知晓陈大人所谓大事？ 有何所指啊？这个在下不知。陈大人只是交代此事，万分紧迫，关乎生死，由此在下才前来冒死送信的。如此重托，想来你是陈大人可信可靠之人呐。正是。这厮花言巧语，俺就不信他。格格下令，待俺宰了这厮。 古来舍生取义者，何惧生死啊！我王朗若是贪生怕死之辈，岂会前来送信呢？如今我身陷梁山，回去料也难逃罪责。不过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我王朗虽是个读书之人，却懂得何为忠，何为义呀！ 你这次出宫为皇上征集花十字画是个好机会，咱们就假借陈金石的名义，
邀请宋江前来议事。你说他会不会来啊？太尉放心，属下给他个不得不来的理由。梁山贼寇多年来仅靠一座山头便可与朝廷对抗，他们不是寻常的草寇，稍有破绽。 你的小命就会丢在那儿，命都没了，还有何利可图？你这笔账是怎么算的呀？如今证据确凿，大人，那陈金石算是彻底玩完了吧？哼，那是自然。 只要你能诱使梁山贼寇头目踏入京都，到那时候，老夫便可连陈金石一锅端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一刀砍了在下。 来人呐，将他拖下去重打30大板。特使来梁山逛了一圈，毫发无损，如此轻易的回去。 一旦高俅老贼有所怀疑，岂不是功败垂成啊？多谢。大功告成之时，你就是礼部侍郎。 军师啊，你觉得此人可有破绽？细观此人收放自如，端的不简单呐。 看来此番我们是跟高手对弈，一步走错，将全盘皆输啊！柴大官人，你有何高见呢？军师，事关人命，臣某不敢妄下定论。此人所言倘若是真，我等就该去一趟；倘若有诈。 那就说明陈大人已经受制于高俅，我等更得去，也就是说，这消息是抓住了我们的软肋，这就是我们的尴尬之处。我看有诈，带我去杀了这高官。兄弟，稍安勿躁。军师啊，陈大人若是有难，我们梁山岂能坐视不管？这样，趁此机会，我带众家兄弟。 下山走一走。哥哥，万万不可轻举妄动啊！ 军师哥哥，柴进以为宋江哥哥率兄弟们下山不是万全之策。哦，原来柴大官人是因为此事啊。那柴大官人以为如何是万全之策呀？虽说皇帝寿诞，普天同庆，城内人满为患，我等容易蒙混进去。可按照往常惯例，皇帝与民同乐，城内定然会加倍进军。那。
以军师之意呢？先派遣妥当之人下山打探情况，再做定夺。如果然有诈，也好脱身。哥哥，柴某愿望。柴大官人方才极力阻拦，却又为何主动请缨出战呢？柴某熟悉皇城，知己知彼。此番下山打探消息，非柴某莫属。不过。 此番下山，你需带个帮手。小乙愿与柴进哥哥共进退。站住！走吧。站住！走。你。走吧。 站住！走，好了，下一个。您，过来。走吧。过也是进的容易，出的难。站住！既来之，则安之。走，走吧。长葫芦，卖布料啊！上好的布料，走过路过，过来看一看啊。鱼。 你，鬼头鬼脑的，过来问话。想跑？让开！出人命了！ 太保大人，杀错了，杀错了，他是王东家二愣子，你可看清楚了？没错，这小子有点愣，整天到处跑。太保大人，他已经没气儿了，怎么办？错就错了，谁让他鬼鬼祟祟的？不，没错。竖起你们的狗耳朵，都给我听好了。凡是行迹可疑之人，宁可杀错，不可放过。 非常时期，行非常之事。驾！驾！抬走！抬走！驾！哥哥，待会儿伺机潜入陈府，你我需小心谨慎，沿途切不可张扬。小乙，稍安勿躁。 小二来了，两位爷吃点什么？随意来两样下口的酒菜即可。好嘞，莫急。有甚上好的酒菜，尽管拿将上来。什么酱烧肘子、粉蒸鱼，外加两坛上好的羔羊酒。桌面要是摆不满，老爷可不给银子。哎，爷没问题。 二位爷，慢用。掌柜的，回头将账记在陈公子名头下即可。哪个陈公子啊？自然是礼部侍郎陈金石大人的公子。哦，你是说陈玄宝吧？他整日里练武，难不成你俩也是他请来的教师爷？ 哎，两位，我可不能听你这一句话就把饭账给了了。伙计，哎，去勾栏问一下陈玄宝，只要他应一声，今天这桌饭菜啊，就算我请了。不过，陈玄宝没来之前，两位不能离开。
两位慢用啊，走走走。掌柜的，再来一坛好酒。好嘞，你稍等啊。哥哥。还有哪位赏脸？下三滥的招数算哪门子本事？打得赢就是真本事，不服上台一试身手。我若打赢你，可有彩头？你若赢我，我便请你回府教授武艺，银子有的是。不过你要是输了，算你倒霉。陈公子，陈公子，陈公子，这边。哎，人呢？人呢？哎，陈公子，快看，就那俩人。江湖骗子，胆敢坏我名号！哼！哎，布料啊，上好的布料，过来看一看啊！两位高人，现身吧。既然想见我陈玄宝，为何又鬼鬼祟祟的？这小鬼头倒懂得江湖规矩。我看倒是鬼精得很呢。在下陈玄宝，二位请亮出名号。有点意思。这小子稍加点拨，日后必成大器。哎，主人家，眼拙了。我看倒像是驴粪担子表面光，绣花枕头一包糠。呀呀呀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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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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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这什么功夫？只不过是雕虫小技而已，在我们村上，上至八十老翁，下至黄口小儿，都会耍两招。听说陈家公子到处拜师学艺，原来却是这等没见过世面。哎，真是见面不如闻名啊！呀！呀！呀！啊！好的，没学到。歪门邪道，一学就会。我陈玄宝学的就是最快、最好、最狠的功夫。功夫没有速成之法，门派没有高低之分。只要循序渐进，学以致用，也可以克敌制胜。我不信。
那我就用本朝路人皆知的太祖长拳，与你比划比划。搅动，算你赢。 能打败我陈玄宝的人不多，我要拜你们为师。哎，哪有大街上拜师的说道？那就随我入府吧。请，孺子可教，前方带路。好，糖葫芦。 卖不了啊！上好的布料，走过路过过来看一看啊。师傅，请。你父亲虽是朝中大官，我等也不是讨饭吃的捕食。你若诚心拜师，就让你父亲以礼相待。好，二位师傅稍等。 这两位什么来路啊？看起来不像京都人呐。估摸着是陈大人家那宝贝儿子右请的教师爷吧？哦，他们家混饭吃的教师爷一波一波的，都快成禁军营了。爹，就是他们二位。 贵客是何方人士？有何法门教导玄子啊？在下姓穆，闲云野鹤，云游天下，能否指点贵子？还得看缘分。<笑>怎么说是世外高人喽？现在一张嘴就说是世外高人。 老夫后院子里世外高人还有一堆呢，黄钟毁器，瓦釜雷鸣，禅人高张，闲事无名。请，大人请。请。 这等误人子弟的三流货色，都遣散罢了，也好给大人省下一笔银子。贵家公子的前程，就包在我主人家身上，这买卖划得来。口出狂言！
为人师表，以身立教，一个学武的好苗子，差点毁在你等手里。陈大人，小乙略得主人家点拨，今日也跟各位耍耍。你等一起上吧，免得麻烦。好，不愧是名师出高徒啊！来，请上座，大人。在此作甚？给先生打的洗脚水。先生不喜欢生人打搅，还是我来吧。收拾好东西，来日再商议。嗯。小乙哥，小乙哥，老爷让我等来伺候小乙哥。老爷赏赐的新衣服，好让小乙哥替换。哎，两位姐姐，要不我跟两位姐姐玩躲猫猫如何？我要是抓住谁，谁就得陪我一晚。两位姐姐，我来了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
这次新来的两个教师爷，的确可以。来人气宇轩昂，与寻常江湖人士不同，武艺还很高。大人，要不要回报四大太保？你确定那就是梁山贼寇？打草要是惊了蛇，那梁山贼寇可不会傻呵呵的再往上凑。到时候在四大太保面前，如何交代？ 哦，大人，这是从他们包裹里面搜出来的。他们把这东西看得很紧，神神秘秘的，肯定有鬼。大盈若冲，奇运不穷，五行八门，阴阳相融。大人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全谱心经，江湖人骗人的把戏。 下次你给我看清楚了再来。是，再有差池，送陈金石上路时也带你一个。哎，是是是。手抬高一点，小伦，再来。 小姨，你陪小宝过来吧。穆先生，陈大人，穆先生在寒舍可住得习惯？ 江湖之人，随遇而安。哎，二师傅，你那个让人近身不得的招式啥时候教我？啊？好，我现在就教你一招，兔子搏鹰。搏鹰？出招吧。 寒更尽，开门落叶深。先生看来也是位雅人呐。不过，既然先生昨夜未睡安稳，却不知这城里昨夜又未下雨也未刮风啊，落叶深说得妙，而听雨寒，却有失偏颇啊。<笑>大人见笑了，陈大人。 只不过昨夜有陈府家人彻夜清扫落叶，却不知为何今早依然满地凋零。彻夜？哼，这甘下人如此不识大体，待老夫查问一下。啊，此等小事何足挂虑，在下倒是有事相求。哦，先生请讲。在下有位朋友写了一副帖子，笔走龙蛇，铁化银钩，却不知是何书体，想请大人雅正。如此神体。 老夫倒有些迫不及待了啊！来来来，请请请！哎，这可是陈大人笔体啊！哎，不成体统，不成体统。 先生，这是何意？若有瑕疵，请指出便可。在下鲁莽了，请大人恕罪，在下告退。慢，敬请直言。这位朋友，休书。 邀约我家哥哥前来京都一叙。不对，这字体分明是老夫所为，可是老夫从未发过如此邀函啊。请问，
邀约人是谁？被邀的贵客又是何人呢？你是何人？在下功名麾下梁山柴进。先生，你这是闹到哪一处啊？意欲何为？ 请说。数日前，我梁山截获一批花石字画，领头官员王朗将这封信带与我家公明哥哥，难道陈大人还不明白这封信的意图？王朗已经背叛大人，另攀高枝。这背后的高人模仿大人笔迹，邀约我家公明哥哥前来赴约，心怀叵测。 朝纲沦陷，人心叵测呀！罢了，现在已经证实这一切都与老夫无关。你等走吧。大人，此事并非了结，背后的高人竟然能用大人来诱使我梁山上当，那说明大人的身份也就暴露了。 高人，不就是高俅吗？我与宋押司一番来往，也是借用梁山的幌子，清君策罢了。他高俅能奈何于我？大人府上的奴仆以为高俅手下胁迫操控，大人身家性命岌岌可危。高俅一贯利用手腕大做文章，一则灭我梁山，二则铲除忠臣。 我柴进何尝不是如此遭遇啊！大人，此事已然无法挽回，不如随我上梁山吧。柴进，我陈家世代忠良，岂能为了所谓的生而落草？你不必多言，你我各安天命吧。 大人，宋珂，这陈老头如此固执，我等也只能如此了。陈大人忠心未果，却落个孤掌难鸣，此等悲凉不是常人所能体味。只可惜玄宝尚未成才，半途而废。 那就一路找寻过去，与玄宝告个别吧。四大太保来了。 陈玄宝，你跟着我们干什么？大路朝天，谁说我跟着你们了？宝儿啊，别嘴硬了。你爹给你请的教师不灵，不如就在此行个大礼，我们哥几个就勉为其难收了你。<笑>就怕你们没这个本事。 真要有这个本事，你怎么说？对了，太尉大人麾下尚缺一些年轻俊杰。
不过时下到处都是一些混吃混喝、华而不实之辈。陈玄宝，如你要能在我等泉下走几遭，我便带你去见太尉大人。比划比划又怎样？ 落地者算输，真是狗肉上不了台面。老三，嗯，嗯，然后，呀！ 你但方才说的话，可当真？当然算话，只要你赢了，我等就带你去面见太尉大人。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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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那这本事，这陈玄宝招惹谁不行，非要招惹四大太保吧？这下玩大了吧？那可不是，这虽说陈玄宝的爹也是个官。 人家四大太保可是高太尉的干儿子，弄残他跟玩似的。你们想怎样？陈玄宝，你断他三根肋骨，今天我卸你一条腿，合情合理。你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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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这是我等与陈玄宝的私事，与阁下无关。阁下，还是不要插手为好吧。方才陈玄宝那招，是在下教的。这小子出手没轻没重，还望大人海涵。哦，原来是陈府的教师爷呀。陈玄宝，这次。 你可没看走眼，这位教师爷着实不简单呐。不过，想要带走陈玄宝，也没那么容易了。玄宝，退下。二师父。
大人有大量。话说，教不严师之惰，他惹的事儿，在下给各位赔罪了。好说，还请教师爷赏个脸呢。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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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教师爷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兄弟们，咱们走。多谢两位出手搭救，不然犬子的小命可就没了。哎，不成器的东西，老夫一直不屑与高俅之流为伍。你倒舔着脸倒贴，让人知道了，简直小掉大牙。大人息怒，玄宝尚且年幼，官场之道他未必真懂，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，大人也不必过于责怪于他。老夫一世清明，差点毁于他的身上，外人不知道，还以为这父子俩唱了一出双簧戏呢。今后不准出门丢人现眼。丢人现眼的不是我。宝儿，放肆！宝儿，宝儿，我听够了。如今世道哪个不是攀着高枝往上爬的？那四大太保哪点比得上我？可人家所到之处，有谁敢不服？你哪个敢不仰视？就你清高，害得我一个堂堂官家子弟落得无名无分，如此不堪。玄宝，我眼睁睁地看着别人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。清高，清高，你清高也救不了天下，只会冷落了家人，亏待了门庭。爹，你醒醒吧，陈家就没落在你手里了。你大人，当下需要你做个决断。我们在搭救公子的时候，可能被四大太保认出，再不做打算就来不及了。陈玄宝喊的年轻汉子二师父，人群里还有一个高挑长须汉子，显然是他的大师父。那就是说，陈家来了两个人。是的，太尉，而且身手着实不错。不过目前尚未确认两人是梁山贼寇，我等担忧一旦抓错了，那这张织起来的网就废了。太尉，太尉大人，说，那个长须的汉子，没准儿就是柴进。抓，宁可抓错，也不可放过。是。哥哥，哥哥，四大太保正朝这边过来了。
大人。此卷完颜书，乃是老夫多年来的肺腑之言呐，也算是老夫面对天下苍生的一份微薄之力。可惜那高俅老贼把持朝政，我一直无法觐见龙颜，一时是有为之人。希望有朝一日，此卷能面达天颜，也算是了却了老夫的一片心愿啊。大人，来日方长啊。一时，老夫年事已高，就算不死，也是油尽灯枯啊。话说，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。宝儿尚未成才，就拜托给二位师父了。老夫是与那高俅老贼周旋到底。张凯，张凯，这谁呢？大人，没有。高俅还有何能耐啊？那就随我等走一遭吧。慢，通匪也好，忤逆也罢，这罪都由我陈金石一人承担，和他们没有关系。请你们不要再为难这些无辜的下人了，请吧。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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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师傅，怎么了？四大太保开始行动了，一切听我安排。小易，一旦动起手来，你保护玄宝先走一步。好，玄宝。爹为什么会这样？你说，玄宝，你们到底什么人？玄宝，石明，抓住他们！小子，小子，哥哥，来不及了，走走！关闭城门！关城门！回去！关城门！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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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关上！别说话了，我救你出去！你胡闹！我是朝廷大臣，临大节而不可夺，岂能因惜命而败坏刑律啊！别糊涂了，再不走命都没了。我若惜命，不至如此。快走！这又死了窝囊！宝儿，我意已决，绝不越狱。那你告诉我爹，我的两位师父是不是梁山贼寇？宝儿，你两位师父待你不薄，你可不记住了？男子汉大丈夫，无憾于天，无怨于民。我这么走了，我没脸见人呐！陈玄宝，你以为你能走得了吗？这位客官，里面有何热闹可瞧啊？听说陈大人的儿子陈玄宝被官府通缉了，里面贴着告示呢。哎，这父子俩可真行，瞧瞧去吧。师父，没事儿，你没事就好。哥哥，有诈！撤！撤！撤！哥哥先走，小宝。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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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, yeah, yeah.
呀！事到如今，我们必须想办法出城了。师父，你们到底是不是梁山人？是，我梁山头领与你父亲相交甚好，此来特为拜访陈大人，不曾想被官府的眼线盯上，我们拖累了陈大人。不过梁山人不会袖手旁观，待我回山禀报情况，头领哥哥定然会想办法救出陈大人。我爹再过几日就要被砍头了。宝儿，你说的没错，可单凭我等几人，没有丝毫把握营救大人。你们为什么要骚扰我陈家？你们明知道官匪不同道，却又偏偏找上门来。宝儿，你父耿直，他早就……要不是你们，我爹好端端的在家安享晚年，做他的礼部侍郎。可如今倒好，临老了却要挨一刀。玄宝，梁山人总算见识了，平日里义字挂在嘴边，一旦祸到临头，只管将自家洗得干干净净。我爹的事儿不用两位师父费心了。宝儿，说的没错，事端是我等考虑不周所致。如今陈大人的性命就把握在我手里了，一走了之，置大人的性命不顾，不是我梁山人作为，更非我柴进本意。哥哥，独闯瑞思殿，纵然舍出我柴某性命，也要为大人尽一份微薄之力。哼，小乙，此举实则铤而走险，只怕拖累于你。哥哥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，刀山火海又如何？你去哪儿了？两位师傅白天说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师傅要舍命救我爹，玄宝好生愧疚，自感对不起两位师傅。回来就好，我正要你与我寻找个人。王大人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几位说吧，需要在下做什么？在下定当不惜余力。王大人真会见风使舵。前番大人在梁山舍生取义，着实诓了我等一次。这次只怕谢。在下
可以拿自己的性命冒险，却断然不会拿家人性命冒险呢？能进入皇宫者，需佩戴有标记的簪花锦袍。但若想进瑞斯殿，柴大官人真的能独闯瑞斯殿吗？瑞斯殿是圣上批阅奏章之处，需安全过得十步殿方可进入。十步殿白天侍卫森严，夜晚部下机关，若是没有皇上手谕的人进殿，每进一步需大声回答口令，口令每天不同，由禁卫长指定。我只听说是由天干地支按照不同的时刻组合而成，变化多端，不是皇上身边的人根本不可能知道口令的变化。辛亥、丁巳、庚午、辛申、丁酉、甲午、丁喜、辛亥、丁巳、庚午。辛亥、丁巳、庚午、辛申、丁酉、甲午、丁喜、庚午、丁巳、辛亥。三更天了，不行，我要走。嗯，你去哪里？师父要是回不来了，那又怎能救得了我爹呢？我要去救我爹。放心，你师父定然能全身而退。这人呐，靠天靠地，全得靠自己。柴大官人能走到哪一步，全凭他自己的造化，旁人是帮不了的。以这个时间计算，早该打一个来回了吧。师父，师父万一出事了呢？万一出事儿，谁也走不了。王大人，莫要幸灾乐祸。要是我家哥哥有所闪失，你也逃不了干系。哎，正是，正是。希望柴大官人平安归来。希望？我看到的不是希望，是眼睁睁的看着我爹等死。就凭你陈玄宝，能闯得了大牢，劫得了法场。谁胆敢企图陷我等于不义之地，别怪我梁山翻脸不认人。
天色已亮，柴大官人必然暴露了身份。不等了，师父肯定出事了。我柴进哥哥不回来，看谁敢离开半步。哼，柴进他回不来了。哪个说我走不出十步殿？师父，师父，哥哥，玄宝，临危不惧，方寸不乱，方为男子汉大丈夫，岂能为小人几句话而蛊惑？萧逸，我等这就去刑场走一遭。玄宝，倘若真走到劫法场的地步，你跟二师父能走就走，我将与大人共进退。走。太尉守御，礼部侍郎陈金石，石君禄，魏朝刚，勾结贼匪，大逆不道，法纪不容，一律论处，斩立决。陈大人，可有话留下？希望在下能有机会替你传达给玄宝。玄宝，玄宝，不必了。老夫无话可说。午时三刻已到，开刀问斩。刀下留人！旨到，礼部侍郎陈金石通匪罪名有待查证，命其速速官带面圣。钦此。快快为陈大人更衣啊！好了，陈大人的婉言书见效了，玄宝。哥哥，你看，柴进，追追，撤撤！
给我拿下！走。玄宝，在下太尉帐下武太保。好，陈玄宝，你如何面对陈大人？我爹对我早失望了，不过他迟早会明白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们陈家。投递的时候到了，别忘了你在太尉面前的承诺。劝我回头，听谁的？人！玄宝，只要你乖乖听我们的，太尉大人不但放过你老爹，还会给你一片施展身手的天地。宝儿啊，陈玄宝，拿不到柴进的人头，就要你的人头！啊！啊！
倘若我这颗人头真能为你带来荣华富贵，你就拿去吧。 山柴进在此，你等有本事就上来吧！上旨到！住手！上旨到！ 义士柴进宴亲，此举进京亦是为民之心，并无恶意。皇恩浩荡，特赦其无罪。进军马谢安刀入鞘，原地待命，钦此。大人。 一事不必多言，我先送你等出城。守兵，老夫面见圣上，冒死纪言、义士等，一番为民之心。圣上开恩，赦免了两位。 柴某多谢大人救命之恩，可惜宝儿。犬子不孝，咎由自取。一时能为天下苍生送达万言书，老夫又岂能失信于天下？原来大人亦有江湖风范，不过大人也要小心高俅之流，他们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哪朝哪代没几个奸臣？ 我与此等宵小之辈斗争，还长着呢。一事保重，老夫告辞。大人保重，保重。柴某此遭受益匪浅，不枉此生。